强台康瑞的暴风圈持续扩大，全台列入警戒范围。预估午后会从台东登陆，各地的风雨会逐渐增强。从回波图来看，康瑞台风的结构相当扎实，带来的强劲威力不容小觑。有气象粉专就指出，目前康瑞台风的强风圈相当大，紫色到发白更猛烈，尤其兰屿目前已经测到了17级以上的强风，刷新纪录。康瑞台风目前7级暴风圈半径达到320公里，已经是近30年来青台暴风半径最大的台风。有民众抛出康瑞和山图儿两个台风巅峰时的卫星云图比对，康瑞台风比山图儿台风大上了不止2圈，台风眼更是清晰许多。目前台风正在接近，各地的风雨持续增强，可能会出现破坏性的强风。预估31号白天到1号清晨，风雨影响最剧烈，提醒民众务必多加留意。中正新闻综合报道。